新的劳动部长洪新涵昨天上任，伊讲劳动部是守护劳权的第一线，伊嘛针对霸凌案来回实例，答应讲会好好来处理，袂让这类的事件搁再发生。不过，外界质疑讲2月份伊就知影有霸凌的情形，所拢无处理。伊是解说讲，伊知影前分署长谢依勇管理的行为不当，不过事当时伊并无行政管理权，敢来当反映甲提醒，并无涉案的情形。代表劳动部向离世的同仁，还有他的家属，致上最深的歉意。劳动部下面的机关标出当前行底路工课场霸凌的证据，新任劳动部长由民进党的立委洪新涵接任，将台搁在行底会实例，也强调日后劳动部袂干那是守护劳工的最后防线，是正做维护劳权的第一线。也那外界质疑，伊早就伫今年2月就听讲前分署长谢依勇的作为煞无处理，洪新涵讲迄阵无行政管理权。我听闻到的是谢依勇前分署长普遍性的这些不当管理，并不是无姓公务员的个案。当时的我是一个立法委员，手上没有行政权，反映跟提醒以后，没有能够真正改变，其中必定有一些官僚主义在阻扰。洪新涵讲，家己2日第一个工作日，头一个行程就是前往北分署向同仁加油，也若上任上优先的工作，就是不清楚霸凌案的头尾，并且提出改善的作为。因为新北的地检署已经进场来侦办，事情涉及到是不是哪些部分会有刑事责任的问题，所以检方请我们暂缓内部的约谈，我们会来跟检方再做一个更进一步的厘清。对劳动部前部长柯明春和民众党立委也讲动用就业安定基金356万的预算办演唱会，洪新涵讲观感无好，该查就查，让外界观感不佳的做法，应该要严正的检讨，有弊端该查就查，未来不该再发生，我们就不会让它再发生。对行政院长杜英台交代的3大任务，稳定劳动部的士气，推动周期的工课场文化，甲制定符合国家甲人民法典的劳动政策。洪新涵强调讲，互工课场的霸凌未搁发生。后礼拜立法院卫生环保委员会会安排洪新涵专案报告，若未搁预告讲，29会成立调查委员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